说起，我和陈同学收到了一封的邮件，这是一次旅行 vlog 挑战，我们要在旅行中分享我们的旅行态度。让我们从故事最精彩的部分说起。我们自驾来到了深圳郊区的海边，在海边露宿，逃离城市，要寻找最美日出和星空。你以为故事就这么简单？想知道我们遇到了什么困难？比如，大家看到这上面有小雨滴没有？已经下了2滴雨。我真的有点害怕我的帐篷，因为马上台风就要来了嘛，还有虫子。我想回家。我们以为那个海面向的我们就是东方，然后发现好像不是的。这样的天气，我们能拍到星空和日出，完成我们的目标吗？一起来看吧。我和陈同学首先从学校出发，一路向东，到达一个叫鲨鱼冲的地方。然后现在我们要和学姐一起去拍星空。嗨，嗨，就出发了。出发。大家看到这上面有小雨滴没有？已经下了2滴雨。然后今天看星空有一点雪。大家看这个天气又变晴了，刚刚还下雨了。哪里变晴？这就是暴风雨的前兆感。然后在冷冷的冰川边上疯狂的开，是不是？现在是6点20，我们可能还要开1个小时，还要开1个小时才能到。太远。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也穿过人山人海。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转眼都飘散如烟。我曾经失落。我好像快到了，从天亮开到天黑，终于到了。来，要不要打招呼？现在呢，我们就去租帐篷。虽然你们可能什么都看不见，但其实前面是一片特别广阔的海，其实很美。希望明天早上起来能够拍得很漂亮。大家看到没有？其实还是有海，上面的黑点其实就是人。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到？呀，有星星耶！这个相机也拍到了。大家看到没有？那有一颗星星。如你们所见，鲨鱼冲的星星屈指可数。于是我们再次出发，去一个叫做杨梅坑的地方。我们是追风者，你看别人都说台风来了要撤离挖地，结果我们在拼命往挖地走。那不是做了不好的示范吗？我真的有点害怕我的帐篷，关键是起风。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叫迎接第一缕阳光的山海廊道。现在我们去寻找阳光和星星吧。我们现在就坐在海边，我们来找星星。但其实星星是看到一点，但是就比较普通的星星吧感觉。但是闪电倒是看到很多，因为马上台风就要来了嘛。本来是什么都看不到，然后我们把车都打开了，目测这是台风来临前的5个小时。陈同学不知道在干什么，总之看起来很伟岸。我们采访一下他现在什么感受？你现在什么感受？我想回家。为什么？因为我很害怕。由于下雨和云层太厚，我们没能见到太多的星星。天空中的这些小亮点，就是我们能拍到的星星。我在农村长大，每当看到这些星空，我就想起我的家。这些星星像人们内心的纯真一样，稀少而又美好。天空了，突然间下雨一条。刚刚突然下雨了，我们刚刚拍完星空，看它身上都是湿湿的，下很大的雨。正在拍到一半，然后相机也没电了，然后现在又下大暴雨。现在我们回去了。我们现在去看看我们的帐篷，因为我觉得我们已经没有帐篷了。现在这个地方巨黑。拍完星空回来，我发现我们的帐篷已经被吹到了海边，但是有好心人帮我们重新扎在了一个高地上。这个有着微光的帐篷是我们的帐篷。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然后我们现在在帐篷里，然后现在是4点58。好，现在很亮了。哦，大家可以看到我很疲惫嘛。外面的大海，然后还有虫子，然后我们在这里过了一夜，感觉很惨的样子。然后比较有意思的，刚刚有一股浪，然后还水珠都打进来了。是。然后我们拉开这个帘子看一下。我们拉太黑了，拉开这个帘子，只能看到这里，因为我们搭了一个高台上，
然后这个浪呢就会不断的拍打我们住的这个地方，潮涨得很高，就好像马上就要涨到我们的家门口来了一样。大家快看，陈同学的这个台的上面有一只竹节虫，不知道是不是竹节虫，不要动。它这个虫好像很酷，你看，哇，长得跟我一样。现在是5点20分，然后我们现在是7月的最后一天，然后我们在等天亮。大家快看，我们在找东边是哪边？我们以为那个海面向的我们就是东方，然后发现好像不是的。现在我们要撤了，换地方。好像有。我们现在要去找一个地方可以看到日出。老实说，在海边露营的这个晚上，我和陈同学总是会感到害怕，因为有太多我们未知的东西。但是清晨醒来，我们看到壮美的海边，内心的兴奋让我们早已忘记了昨晚的害怕。旅程总是未知的，也会有害怕，但我觉得年轻人面对未知的旅行，最重要的是勇往直前。在这趟旅程中，发生了很多我们意想不到的事情，走错路，有台风，下暴雨，以及没地方给设备充电等各种问题。但是我们兜兜转转总是实现了。面对充满困难的旅程时，我觉得不屈不挠、寻寻觅觅的毅力以及面对未知的勇气更重要。所以我跟陈同学的旅行态度是面对未知的勇往直前以及不屈不挠的毅力。大家看一下，前一秒算是晴空万里，现在又开始下雨。本来准备去什么深圳最美海岸线拍一下日出，结果今天下雨，迎接第一缕阳光的山海廊道。可惜现在是下雨。大家看一下，这就是最美海岸线。哇，其实应该天气好的话，航拍应该很好看，可惜现在下雨。大家看一下学姐，这是我们的第2个地点，出镜一下。又到这个地方，昨天晚上拍星空的地方。对，所以我们打算从这边从这里又重新开回去，有始有终。马上要返回都市的喧嚣里。大家觉得这个雨是大雨还是小雨？刚刚导航说小雨，请注意行驶。刚刚那个路口呢，我们开错了2次，所以然后就等于连续走了8遍。我觉得这也代表了我们年轻人一种旅行态度，就是经常会在生活中犯错，但是我们也会勇于不断尝试，然后最后到达我们自己想要去的目的地吧。